我们的慢性肾衰竭的盛行率大概是 11.9%， 大概是八个就有一个肾功能不好。只是哈，几乎他们可能都不知道自己肾功能不好，这个才是更恐怖的。在早期的时候，你问我症状是什么，是没有症状。我们常听说有五字诀哈，泡水高频倦哈，泡尿水肿高血压。贫血、疲倦，这个五个跑出来的时候，通常都已经是到肾功能恶化到第四期到第五期了，都已经到要洗肾程度才跑出症状。真正的泡泡尿，我的临床经验，它的泡泡哦是那种很绵密的小泡泡，小泡泡就是说像那个喝那个生啤酒，有没有？像那种啤酒那好绵密，好细，好细，好细，而且黏哒哒的。那如果你的泡泡尿是那种大大小小，有大泡泡，有小泡泡，然后你再讲。欢迎来到如果云知道，高年级生的大小事问凯云就知道。好多高年级生都怕什么？真的哦，我身边很多高年级生都怕洗肾，他们觉得哇，洗肾是不是一辈子就回不去了，然后好像只会越来越糟嘛。而台湾是洗肾王国，大家知道嘛？结果台湾的肾脏医学会说啊，居然八个人当中有一个人可能就会有慢性肾脏病。洪医师，这听起来也太可怕了吧？对，我们的慢性肾衰竭的盛行率大概是 11.9%， 等于大概是八个就有一个肾功能不好。只是哈，几乎他们可能都不知道自己肾功能不好，这个才是更恐怖的啊！如果你知道肾功能不好，你还会预防；如果不知道啊，你就根本连看医生都不会去看。那赶快告诉我们，到底有哪些症状会出现啊？这个就是我很困扰的地方。其实我们在慢性肾衰竭在早期的时候，你问我症状是什么是？没有症状。那我们常听说有五字诀哈，泡水高频倦哈，泡尿水肿高血压贫血疲倦哈，这叫慢性肾衰竭泡水高频倦五字诀。但是这个五个跑出来的时候，通常都已经是到肾功能恶化到第四期到第五期了，就是说已经跌破肾丝球过滤到30%，已经很严重了，才有可能会出现症状。甚至有些男生很能耐，身体其实还蛮能抗尿毒的，他第一天他有症状的时候，都已经到要洗肾程度才跑出症状。啊，前面其实有25到30年时间在破坏肾脏，可是他几乎没有症状，所以弄了半天，其实最后还是要靠身体的健康检查、抽血、验尿、超音波去早期发现我们的肾脏病，不能依赖症状。OK， 所以肾脏病分五期就对了。泡水高频倦是第四期、第五期才会出现，所以前面你刚刚说抽血、验尿跟超音波，超音波也要扫啊？要。其实，比如说你的肾是有过滤，可能还正常，可是它刚好它有一些多囊肾，多囊肾可能就长出一两颗水泡。可是因为它还很年轻，所以它肾功能都还满分，也没有到第一期什么。可是我们心里就有底了哦，你这个可能随着年纪会一直持续的进行。对，所以超音波有时候可以发现很多被忽略掉的问题。好，那你刚刚提到那个泡泡尿，我们都知道说肾脏病啊会有蛋白尿、泡泡尿，可是大家都会有这个困扰因为你知道男生这样出，是对，就是他在比较高的地方，然后排尿的时候当然会有泡泡，所以要怎么观察？对，其实我门诊很多泡泡尿，后来检查了半天，其实并不是真的蛋白尿，它有可能是水喝太少了，太浓稠了。但真正的泡泡尿，我的临床经验，它的泡泡是那种很绵密的小泡泡，小泡泡就是说像那个喝那个生啤酒，有没有？像那种啤酒那好绵密，好细，好细，好细，而且黏哒哒的。那如果你的泡泡尿是那种大大小小，有大泡泡，有小泡泡，然后你再给它冲个马桶它没有很黏，它就冲走了那大致是并不是我刚刚讲说，我们蛋白尿是那种很绵密的小泡泡。又很黏，那你冲完马桶之后还黏哒哒的那就要到医院去找医师验个尿液常规检查。所以有泡泡尿的时候大概到什么程度了？其实泡泡尿就是我刚刚讲说泡水高频倦大部分都是到第四期出现，但是泡泡尿有可能在甚至你还没有到第一期它就出现了所以泡泡尿是有两种结果，一种就是我刚刚讲的很早很早就出现，那叫慢性肾丝球炎，这是台湾造成第三名洗肾的原因。当然还有一种就是比较后期出现的泡泡尿，那个是说我糖尿病，我高血压已经破坏了20-30年，大家肾丝球被破坏，它就出现泡泡尿所以它有两种，有一些可能很早期，也有可能是很晚期出现。所以我觉得这很重要大家每天排尿的时候稍微注意一下如果大大小小泡泡没关系，但如果绵密的泡泡冲不掉就要特别注意了，小心了。對，好，那既然在这个如果说真的走到第五期要洗肾嘛，对不对？
很多人真的很害怕洗肾，因为洗肾一个礼拜要去两次、三次，一次要四个小时左右，没错，很辛苦，很辛苦。那洗肾是不是洗了之后就永远回不来呢？到底是怎么样？对，这个其实这就是一个迷失的哈。很多爷爷奶奶说，哦，你洗下去，我好像是吃鸦片一样，洗下去就粘住了，就离不开了哈。其实我们应该是说，这叫导因为果。其实为什么要洗肾，是说我们的肾功能如果还有一点点，还足够小便、足够排毒，就不用洗肾。其实已经到洗肾叫末期肾病变，就它的肾功能已经低到剩下十分以下。我们每天会吃东西、会喝东西，那尿毒你可以想象哦，就是完全没有肾脏，你完全没有小便。那你吃进去的东西你累积了两天，那我们就到我们的洗肾室来把它给洗掉。好，从血液，我每次都跟那些爷爷奶奶，我们就是上厕所，你憋了两天的尿液、三天的尿液，你如果再憋下去你身体就受不了了，所以来我们这边把它用人工肾脏把它拿掉啊，你就舒服了。可是回去它还会吃东西啊，又累积了两三天，再来再四个小时把它洗掉。好，所以洗肾是这样子，并不是说那它除非它可以新生一颗肾脏出来或肾脏移植，不然它永远都没有肾脏啊，所以就要靠这样去延续生命。好，就是说我累积两三天的尿毒素，然后把它洗掉，那再累积再洗掉这样子。那如果是哎，我也听过有人洗肾一下子后来就不用洗了，那是什么状况啊？那个大部分都叫急性肾损伤。我们有分慢性肾衰竭跟急性肾损伤，但是很不幸的是台湾洗肾的病人其实九成以上几乎都是慢性肾衰竭。慢性肾衰竭就是说我经年累月，比如说我得到糖尿病、高血压、肾丝球，经过了25到30年，我的肾丝球就一颗一颗萎缩掉了，那你肾脏就像慢慢萎缩，就像小石变石头一样，它没有功能。那这一类的但不大可能回复，就可能要一直洗下去。但是少部分这叫急性肾损伤，你可以想说，我去年肾功能都还有60分，都还不错，突然间确诊新冠肺炎，或者说突然间减重，我吃错了一些减重的药物，或者突然肾功能从60分掉到剩下5分，他就没有肾功能，他就靠洗肾，洗了一个礼拜、两个礼拜之后，他的肾功能慢慢恢复了，那就可以停止洗肾。所以这少部分大概就是我们讲急性肾损伤是有机会的。OK， 但如果慢性肾衰竭的话，就是要好好配合，不然身体会。有尿毒很不舒服。好，那非常重要就是我们不希望走到那一步啊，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来保护肾脏？侯医师，你有一个口诀那个叫三少三多四不一没有。这个是适用于大概肾丝球过滤率还有60分以上，就是我们是一个健康的，其实健康的人每一年40岁之后肾功能还是会一两分往下掉。我每次都说肾功能比较像我们的眼睛它是会退化的。但是我们要好好的使用，以前的寿命可能大家只有60岁，所以足够使用，可是我们现在到80-90岁了，你要把你的两颗肾脏慢慢衰退到至少80-90年。那有哪一些口诀？其实肾脏是一个下水道，就是你吃的东西越不好，它当然它的破坏就会大。所以三少三多四不一，少是什么？少油盐糖。我们讲到肾脏病最怕糖尿病高血，所以一定要少油盐糖饮食。三多是什么？多鲜、多蔬、多喝水。多纤维、多蔬菜水果、多喝水。这个叫做纤维、蔬菜水果还喝水，可以帮我们把很多的毒素从大肠、从我们的小便给排掉。侯医师，可是多蔬多鲜这听起来好像一样啊。是一样的吗？不大一样。我们讲说蔬菜类的，大家想到就天天要五蔬果，我会建议大概3份蔬菜、2份水果。但是台湾的水果真的太甜了，我会建议选择比较不甜的，稍微有微酸的水果，芭乐啊、苹果啊、番茄，这些都可以。国健署建议一天的膳食纤维每日摄取量应该25到35公克的膳食纤维。其实80-90%都没有吃到天天五蔬果，真的。但即使吃到五蔬果，我们算过大概可以吃到13到14公克，大概1/2的膳食纤维。所以我们必须额外，我刚讲多鲜多蔬，除了蔬菜之外还要多鲜。鲜是什么？你就要从那个全谷根茎类的去补充足够的膳食纤维，不是早上就吃一些燕麦啊、糙米啊、五谷米这些这个就可以补充足够的膳食纤维，一半从蔬果去补充，另外一半从我们的全谷根茎类去主食，至少要一餐。大家不要吃那种
白热腾腾、软软嫩嫩的白米饭，那个就是膳食纤维很低的啊。你吃到那种糙米、五谷米，那种很难咬的啊，那个纤维就是很高的。所以太精致的白米啦、白面条，哎，就是偶尔要换一下，变成比较粗糙的，对身体还比较好。再补充一下，说为什么纤维对我们的肾脏那么重要？你知道我们到处都是毒物，那我们如果毒物很强的时候，尤其是你肠道不健康，你的肾功能就会要负很多责任去排掉毒素。如果你肠道很健康，我们膳食纤维可以把很多我们的毒素给包覆，然后直接从肠道就排掉。哦，这样他们就研究有一个那个叫隐夺硫酸盐跟对硫甲酚这两个东西，只要在肠道一累积哈，肾丝球就硬掉，就硬化。哦，所以我们的膳食纤维都可以排掉这个东西。哦，所以你只要把肠道顾得很健康，你的肾功能是可以维持的。所以如果便秘的人比较容易肾脏不好。没错没错，其实便秘的人，他的肠道不健康，其实不止肾脏不好。我们现在对肠道的研究，肠脑轴，你大脑也会不好，肠肾轴。我们现在有一个叫肠肾轴，肠子不好，肾脏也会不好。我们一般人吃膳食纤维是减重嘛，我就把膳食纤维把它油脂包覆在我肚子里面，然后大便就排掉了。可是我们的很多毒素，我不是说我们的尿毒素一样是可以从肠道排掉啊。你如果所以很多人一便秘，尿毒素就会偏高啊。所以不是肾脏不好，有什么腺磷、腺钾嘛啊？那你如果你膳食纤维吃很多，你拉肚子拉到都可以低血钾哦、啊，就是说一从肠道可以排掉部分的那种水溶性的那个毒素。那四不是什么？不抽烟、不憋尿、不熬夜、不吃来路不明的药哈。啊，不抽烟，你知道抽烟不是伤肺而已，它很伤血管。那我们的肾丝球就是一坨坨微血管哈，而只要抽，其实抽烟很伤我们的肾脏哈。那憋尿大家知道吗？绝对不能憋尿，憋尿就会有什么结石啊、感染啊。不熬夜，熬夜很伤我们的代谢。你只要熬夜一起床，哇，你的血压也飙高，你的血糖也飙高哈。那不吃来路不明药，当然很多台湾人很喜欢吃一些保健品，一些什么止痛药、抗生素，这个都要特别注意。好，那洪医师，很多人都想说，哎，不要吃太咸，但是你刚刚特别告诉我们说，少油盐糖里面啊，除了说要少盐，那个少糖还更重要。对，以前我们老一辈都说啊，麦加咸哈，吃太咸了就伤肾脏哈。但是我们后来发现，等我当了肾脏科医师，发现，哎，我就问我的洗肾士啊，哎，你为什么要洗肾？哦，我是糖尿病。你为什么要洗肾？我是糖尿病。啊，你为什么洗肾？我是高血压。哦，你就会发现，糖尿病跟高血压占很重，糖尿病最多哈。大约占所洗肾多少？大概有一半以上都是糖尿病的病患哈。你得到糖尿病，你未来哈，比如说我40岁诊断糖尿病。每10个大概有3个到4个，30%到40%，这是很高的比例，将来会走到要洗肾。那这个比例为什么那么高？大家就要说啊，为什么台湾是一个洗肾岛啊？其实我后来发现，糖尿病还是有不同的基因型。我们糖尿病有400种不同的基因，虽然我们都把它叫做糖尿病，但是它是有不同基因型。那在国外的糖尿病，常常它会不同基因型，它的并发症不一样。在美国很容易攻击你的周边神经系统、周边血管，所以他们得到糖尿病就脚好麻哦，然后就要截肢。截肢。可是台湾的遗传哦，有很多都是攻击你的肾脏。肾脏。对，所以我每次得到诊断一个新的糖尿病，我就说啊，你的家族史得到糖尿病，后来有没有洗肾？那如果他的爸爸也在洗肾，妈妈也洗肾，哇，他就惨了，因为他们是同样的糖尿病，一定是同样的那个基因型。是、哦。对对，所以他的并发症就会出现类似的。所以也就是因为糖尿病，很有可能有30%到40%的人走到洗肾。对。因此在饮食上变成每一个人少糖是非常重要。可是糖，那我们在生活当中，不管米饭啦，或者说这个手摇饮料啦，或者水果啦，哪一些是特别需要注意的啊？国人最大的问题是一些果糖、精制糖这些问题哈、这个会建议大概不要超过你整天热量的10%。好，比如说我一天需要2000卡，你就不要吃200卡是来自于那个精制糖。那200卡，你一克糖大概4大卡嘛，就50公克的糖。那50公克，你给它一颗方糖大概5公克左右，大概10颗方糖的量。一天是10颗。有时候我们一杯珍珠奶茶就12颗、13颗就全糖的珍珠奶茶，對對對，我们做过实验啊，用温水让它慢慢融，哦，差不多要到15颗、哦。对对对，就超过它需要了。所以我会建议，就是其实饮料啊，什么加工类食品，其实不是糖而已哈。我刚刚讲说，你喝的一个饮料，可能还是有一些加工类的食品，还有我们超商的那些东西哈。所以尽量天然、当令、当季的食材是最健康的。还有一个，对对对，一没有是什么？一没有，我们指的是没有尾鱼肚了。好、哦，没有尾鱼肚就是那个没有代谢症候群。那事实上指的就是要运动啊。所以不管有氧或肌力都可以吗？
我们会建议哈，其实要控制代谢症候群，还是要靠有氧。我们讲说有氧，我们会建议标准可以抗代谢症候群的有氧运动是七天，要有五天30分钟中等强度的有氧运动。很多阿公阿嬷就说：“哎呀，我有运动啊，洪医师，我都散步，散步2小时哦。”我说：“啊，你有没有流流汗啊？心跳有没有？”其实我们所谓的中等强度运动，包括什么开合跳、跳绳、急行军、小跑步那种有定义的，就是说你的心跳要拉高到130跳，而且还会微微出汗、会喘。啊、如果、阿公阿嬷散步2小时，他根本不会喘，他心跳也没有拉高到80跳以上，其实那个是很缓和的运动，那个效果就不好。嗯，好，我们都希望说台湾这个尿毒之岛的恶名可以早日去除，所以真的是需要大家一起来努力哦。因为台湾的肾脏病患者跟洗肾率是相对跟国外比起来是非常高的，所以就从现在啊，我们从饮食上开始来调整，所以这个10个口诀大家记起来，在生活当中开始改善，就避免成为那个慢性肾脏病的候选人喽。如果您知道高年级生的大小事，问凯云就知道。我们今天谢谢洪医师，谢谢，拜拜，拜拜。大家好，我是健康主播郑凯云。喜欢我们的影片呢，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另外很重要哦，在底下有个超级感谢，可以按下去表达对我们的支持。